片刻的场景，好低哦。好，我再深吃一点，对。测光。什么的等奇迹，什么的让自己像是空气。哎，光顺，就下来一点。笑着今晚多开心，有这么低吗？在角落里的我笑得多合群。是调味品，偷偷的看着你，偷偷的隐藏着自己。的拨开我的心，你会发现，你会压抑，你是我最压抑最深处的秘密。如果你会破音啊！耶耶耶耶耶，嗨嗨，耶耶嗨。可是前面又真的不熟啊。猜到他们暗暗空气，应该不是高八度，应该是低八度。我就像一颗洋葱，永远是。你是我最压抑最深处的秘密，如果你愿意一层一层一层地拨开我的心，你会鼻酸，你会流泪，只要你能听到我看到我的全心全意。 Hello 阿汉， Hello 凉凉主播你好。是我最压抑最深处的秘密，如果你愿意一层一层一层地拨开我的心，你会鼻酸，你会流泪，只要你能听到我看到我的全心全意。哎，月月我问你哦，比心秀是不是要一直开播很久很久，比如说一天要开4个小时以上这样啊？我知道没有规定，可是如果要比得好一点点的话，是不是就要开播比较长的时间？我是想要比，只是我没办法开播这么久，那就觉得可能没有必要，没有必要比。礼包要开完要5小时，你是说比那个比赛会哦？会有礼包是不是？一天吗？20分钟一个礼包，一天开5个小时吗？一天吗？你是说一天吗？一天每天？可以分开播，不用连续。总共是每天哦，每天都有15包。哦天哪，妖兽哦！所以我可
好妖瘦哦，这真的有点妖瘦哎。我觉得我会累耶，好疲劳哦。当初就播到快网上，从明天开始比，然后比一个礼拜。明天吗？比一个礼拜吗？我想想，我可以播一天、两天。你是说如果不抽礼包？可以不抽礼包，只是这样就落后了人家7500分，是这样吗？就不开礼包就是落后人家7500分，而且是每天的落后。啊？什么？什么？还有星星。大咖还是算了吧。啊，如果比了7天，然后连20名都没有挤进去，不是很令人伤心吗？对啊，如果说比了这么多天，连前20都挤不进去，那很让人伤心哎。如果前3天后我发现我进不了20，那3天不就觉得很痛苦？天哪！天哪！得我之幸，不得我命，别放弃。什么魔性的笑声 ？Hello， 一笑一笑，网友安安。宝凯，你不是本来就知道我的年纪吗？宝凯，哦，天哪！晚一点就开始了，是不是？我看一下，礼拜一、礼拜二、礼拜三、礼拜四、礼拜五干嘛？那月月，你会比较推荐我什么时候开播吗？比如说白天、下午，或者是晚上？我是知道晚上8点到10点，12点是尖峰的时间，可以参赛2次，这次就当累积经验，好吧？那月月，你有推荐开播的时间吗？还是没有？如果真的要比的话，我开播的时间可能是早上跟下午。前辈们是推荐晚上跨到隔天。这样星星就会留给你。白天，放个音乐好了，有点干。你是说我可以12点到早上的半夜那个时候吗？我的目标是20名，我的目标是20名，就不要太难看嘛，挤进去就好了，挤进去就好了。我的目标是20名，踏进那个门就好了，踏进去就好了。不是啊，如果说目标太前面的话，我觉得我会播得很痛苦。对啊，所以不要给自己太远大的。谢谢燕燕挂马甲，谢谢你，谢谢你挂马甲。晚上11点到隔天凌晨哦。哦，我知道，而且因为一天结算一次嘛，一天结算一次，
所以如果说这样刚好十一点那个时候不会会有人帮你冲，对不对？谢谢吉米，谢谢吉米。哎、欸，可是月月，这个我们私聊好了，这个私聊，这个不要在这里讲。等一下，宝凯，宝凯把我踢掉，不是把我踢掉，他把我检举或把我封锁之类的，看到我都吓死了，有没有？好啊，我再跟你说。嗯，其实我现在可以mini啊。可是月月，我可以开我比较有办法开的时间是就是早上、中午、下午那段时间呢、欸，就这段时间我可以开很长很长又很久这样。我会开到不知道自己在干嘛，五个小时哎、欸，五个小时怎么开得下去啊？五个小时，我就尽量开。我来觅一下月月，是我找不到他，等一下。你们害我不知道讲啥。我等一下就下播了，等一下就下播了。好啦，乔帕，你不要欺负他，乔帕，你不要欺负他了啦。噔噔噔噔。反正简单来说。这个东西就是用钱砸下去，砸上去就对的嘛。简单来说就是这样。对。哦，好像也是啊，所有平台的所有活动都是用钱砸起来的。金钱的比赛。啊，我觉得要比那个有点困难呢。那你们可以让我送上二十吗？可以帮我送上二十吗？二十就好了，二十就好了。是其余的听天命，讲的好像什么人生中的什么东东一样，好笑。哎呀，前十宝凯，你要送我上前十吗？你现在没有要送我上前十的话，那就没有必要，不要把那个目标定太那么前面嘛，这样会自己难受。这样自己会很难受。噔噔噔噔，安心安安，安心安安。
我还没吃，我等一下要出门去吃东西。我等一下要出门吃东西。我在看我要唱哪一首歌，《天使的翅膀》，玉琪的爱歌。Hello，Hello， 你好吗？将要去何方？只留给天空美丽一场，曾飞舞的身影像天使的翅膀划过我。乔爸也这么说过哎，三八鸡。过的地方依稀留着昨天的芬芳，真的香吗？熟悉的温暖像天使的翅膀划过我无边的心上，相信你还在这里，从不曾离去，我的爱像天使守护。我记得我第一次开播的时候就是小平哥在，然后我说你以后都要来，他说好。我只爱你，怎么像，怎么像法，是神情很像，长得很像，声音很像，还是个性很像？安安哦，小平哥安安，很像，真的假的？爱曾经来到过的地方，依稀留着昨天的芬芳，那熟悉的温暖像天使的翅膀划过我无边的心上，相信你还在这里，从不曾离去，我的爱像天使守护你，若生命直到这里从此没有我，我会找个天使替我去爱你。 Hello 拿铁，天使守护你，若生命直到这里从此没有我，我会找个天使替我去爱你，找个天使去爱你。哦，这首不是啊，这件衣服真的穿起来刺刺的，你等一下去穿一件背心好了，不然等一下痒死我。宝凯，你不要这样，你这样会害我说不出话啦。宝凯，你这样会害我说不出话。我们抬头望天空，星星还亮着几颗，我们唱着时间的歌，才懂得相互拥抱。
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十年的期许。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。谢谢左手，你是谁？你是林哥吗？你是林哥吗？我们哭了，我们笑着。每次林哥换了名字，我都会怀疑他一下。可是明明他就很好认，可是我都会怀疑一下，我怕叫错。时间的沟，才懂得相互拥抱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因为我刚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才美丽。风吹花落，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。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十年的期许。如果再相遇，我觉得我唯一要准备的只有一样东西，就是一个非常非常软的坐垫。因为我才坐一个小时而已，我就觉得我的屁股好痛哦。我的屁股，首先我要准备的就是一个很软很软的坐垫。我的天哪！好了，我要下播了。我真的觉得我的屁股越来越痛了。我们可以一起比牙笨笨。Hello， 伟豪，伟豪，安安，我要下播了。谢谢明轩关注，先下播，我的屁股实在太痛了，拜拜，再会啦，拜拜。感谢伟豪，感谢伟豪，没有开花啦，不会开花，拜不，大家拜不。明天开始比，下午去买，我得要先买个坐垫。好了，拜拜。